这是我和未知的事，与你无关。我不想伤及无辜，劝你不要插手。要不要我插手，不是你说了算。 在干嘛、啊？慧智，你可知你眼前这个人是谁？他是赤日，是天帝的儿子。这些我都知道啊。不，你不知道。赤日的宿敌是凤凰，斩杀凤凰是他的使命。他刚刚要杀你。你别瞎说。慧智，你为什么不相信我？刚才要不是我及时赶到。 你就死在他的赤霄剑下了，颜渊，你告诉我，这不是真的，这是真的。天帝命我斩杀凤凰，而你，凤凰，危祸三界，造成三界生灵涂炭。 而我的职责，必是维护三界安宁，且斩杀凤凰。况且，我的生母也是因你而死。 天命，你拦不住我的。我才不管什么天命不天命，只要有我在，就没有人可以伤害他。 厉不厉害？难不成赤神君的神力就是拿来给别人变戏法了？我想说，以后有我在，不要怕。等我回天界，向父帝求助，一定可以救你的。没关系，我不在乎，有没有解千机落的办法，我都不在乎。只要有你陪着我。 我无惧生死，无怨无悔。牧童，我想永远和你一起。听到了吗？我想永远和你一起。我宁愿带你而死，也不要见不到你。傻瓜，我怎么会让你死呢？ 究竟要的是什么？只是你不敢去面对。<laughs> 很好，很好，不愧是留着我们狼族的优秀学员。这一次也算是你戴罪立功了。说吧，这一回想要什么赏赐？啊？黄金、宝石、美女，美女是肯定不会有的。禀妖王，这些我全部都不要。 只求妖王能恢复我跟兰苏的婚约。嗯你这个臭小子，那需要你自己努力争取。我是狼王，又不是红娘。是，嗯，站住，去哪儿啊？ 听说欧亚回天妖城了，我要去找他。他回来跟你有什么关系？你怎么不知道吃一堑长一智，还要去招惹他？我就是要去，我要亲眼看看他离开我之后过得有多难过。听说他受伤了，我要去看看他伤的严不严重，死没死？行了行了，你这都要把府里所有的智伤药给搬去了，你是要去看人死啊？哥，先知都说了，欧亚对凤凰那是妖族不可抗拒的迷恋。 对我这种才是真爱呢，我就是想去确认一下，这些年来我没有错付。好了好了，没有错付，他跟大王请求要跟你恢复婚约。真的吗？大王怎么说？大王说这事你自己决定。哎哎，果然女大不中留。 疼疼疼疼疼疼疼！伤伤，这这这伤这伤，啊，这伤这伤。数万年来，天族数次围剿凤凰，却从未从魔界找到花容，以致其不断觉醒。而如今花容枯萎。 代表着凤凰元神陨灭，再无觉醒之意。父帝如今再也不用担心凤凰觉醒了。 你醒了？怎么是你？啊？这是哪儿？这里是魔界。魔界<戒>？你忘了吗？当日为了躲避颜月的追杀，是我带你来的。 现在已经安全了。当时我跟欧亚拼死挡住了赤焰杀，从烟云的赤霄剑下救了你。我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没关系，都过去了。欧亚呢？你放心吧，他已经回妖境了。只是…… 花容被偃月拿走了，如今天界夺得了花容，凤凰之力将难以还息。但是我愿意陪姐姐，在魔界过平淡安稳的一生。你究竟是谁？我是木南，是你前世最亲的亲人，也是守护凤凰的人。前世？ 你前世的记忆被封印，但是我相信总有一天，你会想起来，跟我的一切。前世，凤凰也被赤日神君所杀。是每一世。先出去，我想自己静一静。 是你的伤刚刚……说了让你出去。 什么呢？哎，疼！松手！疼疼疼！松手！怎么又是你啊？你是天上的上仙，这里是魔界，你不应该来。我是来看你的。凤凰的事，我都听说了。我知道你心里一定很难受。 这是人间的麦芽糖，嘴里甜了，心里也就不那么难受。嗯，嗯，谢谢。要我陪你聊天吗？ 要不，你就哭出来吧。别人遇到悲伤的事情的时候，如果能放声哭出来，心里也就不那么难受了。哎，你去哪儿啊？怎么又不理我了？哎呦，我这张嘴啊！ 跟我来夕阳正好落向是来你别知道若把美景挽留在你双不论这情浓缠绕了多少思虑重重的重沙漏沿着指